比蓝天更广阔的是翱翔蓝天的梦想。从民航到货运，3458个起落，6308个飞行小时，往返于16个国家和地区，飞行13年，零差错，零事故。我是机长张龙祥，将每一个航班安全准点地送到目的地，是我的职责所在。起飞速度 V135、V2136、V2118。除了对飞行的热爱，飞行员的内心更需要细致、严谨和沉着冷静。航班出发前的机组协作会、停机坪上的绕机检查，以及驾驶舱的飞行前直接准备，都要严格按照规章制度执行。机长身上的4道杠分别代表着专业、飞行技术、知识储备以及责任。飞行前对所有的机组成员说的最后一句话，永远都是：如果飞机上出现任何不正常的情况，请尽早告知我，我来做最后决定。飞行途中也会邂逅一些不期而遇的美景，有云上日出、日暮时分，也有茫茫的塔克拉玛干沙漠、高耸的天山山脉和璀璨的银河。这些也许就是专属于3万英尺高空的浪漫吧。过了30岁，我也开始注重起养生。我认为养生养的其实是情绪，泡一壶茶，舒缓自己的心境，用一场酣畅淋漓的运动释放飞行带来的压力，也为下一次飞行做好准备。在我看来，生活其实很简单，一日3餐和4季，但唯独还缺一个你。含笑，我之前看那个中国机长，然后我对机长的印象一直都是很严肃，做事非常严谨，但是你的气质就让我感觉到非常逗的一个性格。工作当中我是非常严肃的，而且是非常严谨的，但今天是来相亲。然后我想问你，你说你开车的时候会唱歌，你开飞机的时候会唱歌吗？可以哼一哼的，可以哼，但是不能太大声。哦，会不会越哼越嗨？空姐说哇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！